你们大家好啊，别来无恙啊，老弟。是谁来了？你想要什么啊你？我想要超级能量电池啊。你说啥啊你？我说我要超级能量电池啊，你是不是听不懂啊？我听懂了，但是我不想给你啊。那 Jack 是你说的。有我的，看招啊，你泰坦电视人。哎呦喂，这玩意是什么？可恶，你干了什么？再见了，泰坦电视人。你想得美啊你，给我看招啊。你别挡道啊你。滚开啊，休想威胁我。小姑娘，我劝你老实点啊。你好过分啊你。现在超级能量电池是我的了。等一下。什么意思啊你？嘿嘿，现在你们的小命可是掌握在我的手上啊。这跟我们当时说的不一样。你小子真的是太天真了，拔掉电源啊。你个笨蛋，瞧你都干了什么。这回真的完蛋了。等一下，蓄电池，我可以用蓄电池啊。我又回来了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啊？看招啊你。当然还有你吗？不要啊。啊，我又活过来了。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再见了，泰坦电视人，后会有期啊。